第一首以賽亞54章第10節：大山可以挪開，小山可以遷移，但我的慈愛永不離開你。大山可以挪開，小山可以遷移，但我的慈愛永不離開你。第二首詩篇139篇23、24兩節：神啊，求你監察我，知道我的心思，試煉我，知道我的意念，看在我裏面有什麼惡行沒有，引導我走永生的道路。第三首以賽亞58章11節：
耶和華必時常引導你，耶和華必時常引導你，在乾旱之地，使你心滿意足，骨頭強壯。你必像澆灌的園子，又像水流不絕的泉源。第四首馬太福音26章41節，總要警醒禱告，免得入了迷惑。你們心靈固然願意，肉體卻軟弱了。